美国全国至少八个州从2020年1月1号开始将增加对电动车收取的注册费，以弥补呢电动车增多导致的汽油税收减少。夏威夷州是增加了50美元，堪萨斯州是100美元。电动车销售占全国近半数的加州，则是呢从2020年7月1号开始对新电动车增加收费100美元。这是美国第一次执行增加电动车的注册费，收取的费用与汽油税一样，都是用来更新和修复交通基础设施。尽管电动车的销售2018年还不到全国新车销售的2%，但未来十年将大幅增加。各州希望对电动车增收的注册费至少可以弥补汽油税减少的损失，而汽油税收入对公路和桥梁的修建至关重要。各州都在考虑对电动车收取公平与恰当的注册费。联邦政府和部分州至少在目前还是通过抵税等措施鼓励消费者购买电动车，但部分车型的抵税政策已到期，致使许多州改变了政策。像是伊利诺伊州为了电动车提供仅35美元的2年牌照优惠，而普通车的注册费是每年98美元。增加对电动车的注册费后，电动车的基本年费将增加到148美元，外加100美元的充电费。在阿拉巴马州，对电动车增加的200美元注册费和100美元的充电费中，3/4将用于州和地方的道路与桥梁建设，1/4是用来建设充电设施。中天中望整理报道。